在对待咳嗽的时候是要了解说是什么东西造成咳嗽，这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它并不是疾病的本身。人的身上尤其到我们呼吸道有很多叫做咳嗽的受体，它分布从我们耳朵啊，然后上呼吸道鼻子，上呼吸道到下呼吸道到横膈，到甚至食道上面都有一些这些咳嗽的受体。那这些咳嗽受体呢，只要受到刺激，就会诱发人想要咳嗽。对。当然这些咳嗽受体就是在呼吸道最多了，所以这个其实本来这些是在保护人体的，是要保护人体，就是说，假设你有一些呼吸道发炎或者有东西误入呼吸道，刺激到这些受体的时候呢，那或者你分泌物呼吸道发炎有分泌物的时候，刺激这些受体。那它等于是自我保护的作用，把它弄干净这样。主要就是分干咳或湿咳。干咳就是有咳嗽但是没有痰，那湿咳就是有痰的那一种。这两个差异蛮大，因为一个表示说真的是湿咳，表示通常都是呼吸道的问题。因为我刚刚讲那些受体很多地方都有，譬如说耳朵也有，譬如说你中耳炎或什么也有可能会有咳嗽的症状。但是那个东西因为它刺激本身不在呼吸道本身，所以它是一些干咳，所以我们是分4个，然后分时间长短，会切3周跟8周，3周以下是急性咳嗽，那3周到8周是亚急性咳嗽，那8周以上就超过2个月，我们叫慢性咳嗽。咳嗽持续的时间不同长短，其实它背后的原因常见原因不太一样，所以它也是着眼在它的原因本身。最常见其实还是呼吸道感染，尤其是在急性咳嗽。急性咳嗽就是说，咳嗽发生的时间是急性，而且小于3周的这种，大概有80到90% 都是呼吸道感染。那这呼吸道感染包括上呼吸道感染，鼻子的啊、口咽这边上呼吸道感染，到下呼吸道感染、气管啊、肺炎这些，这边呼吸道的感染其实是最常见的。我们所谓的3周到8周还症状还是很显著的那一种。那这亚急性的话，就变成说，有一部分是叫做感染后的咳嗽。假设你前面的急性，比如说感冒等等，它比较严重，对呼吸道黏膜破坏比较严重，它后面可能就病程的拖，对，就会拖很长。那时候如果你前面就是说这个不是每次感冒都会这样，有的人可能那一次，比如说他得到一个流感比较严重等等，那他症状就拖得比较久。慢性的话通常就比较复杂，慢性的里面甚至有一部分需要很长的时间才会抓到病根。慢性咳嗽通常是一些慢性呼吸道疾病有相关，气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病啊，或者是上呼吸道引起的咳嗽症候群，譬如说慢性鼻炎、鼻翼倒流、胃食道逆流等等一些慢性病的病情没有控制产生的症状。就是重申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遇到咳嗽呢，就是大概会分这个时间长短，那有没有痰，还有说，就是说它背后的最常见的原因可能是什么这样子。